你在躲在巴堤后面，因为水流就较少了。我较大颗的浮啊。要嘛做紧哦。足急的哦，较注意的哦。好啊。刚刚你醒来。3点有当，1点当哦。3点有当，1点当。对。这里哦。要拉，要这样拉，这样拉。来，哇，有够丰盛的，有够气铁的哦。哇！香蕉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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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翻船了！其实吼，我是惊水，我知影要撩溪的时阵，我家己有惊。但是好你教者，自头到尾就是足好耍，无人受伤。颠倒是足享受伫咧行迄溪水的内面的迄种淡淡啊、冷冷啊，敢若细汉时阵咧耍水的迄种感觉。